对于老板的这个评价，安妮感到很失望，但也无可奈何，毕竟公司老板说了算。失落的安妮回到工位，决定用工作麻痹自己。可打开电脑后，她却发现用来储存资料的 U 盘竟然不见了。接连的打击让安妮近乎崩溃。就在这时，她无意间发现了屏幕旁的纸条，上面写着有个先生要还你 U 盘。于是安妮顺着纸条上的号码打了过去。此时麦克正和朋友在酒吧里，接到安妮的来电后，他欣喜若狂，两人约定在酒吧碰面。可当安妮赶到这里后，麦克却说 U 盘在家里没带出来。无奈之下，安妮只好和他回家去取。然而当他们走出酒吧的那一刻，安妮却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。他们回家的交通工具竟然是一辆破旧的粉红色小摩托。Donc le principe c'est que je monte là-dessus. Ah oui, mais vous inquiétez pas, je suis très prudent. 见安妮头盔老是戴不上，麦克只好亲自帮她系好卡扣。不料这一幕碰巧被安妮的同事偷偷拍下，因为从他们这个角度来看，两人分明是在接吻，这对公司来说可是一个大新闻。深夜孤男寡